小金，你觉得精装速力高怎么样呢？能测评一下吗？安排。速力高评测。自费入了一代美版的速力高高蛋白系列，我们这边的猫也都采用7天换粮过渡。很多人都会疑惑，为什么总强调换粮要过渡？其实这是为了给猫咪肠道一个适应过程。比如之前你们家吃35%粗蛋白的粮，现在直接换成了40%粗蛋白，肠道工作量忽然增加，要么受到刺激吐出来，要么吸收不了，只能拉出来。这也是猫咪身体的自我保护机制。就像什么广东的朋友来我们四川玩，带它吃了1天火锅，不出意外它会。目前我们这几只猫接受度都还不错，果果这种出了名的挑食怪，这次也没让我操心。猫粮颗粒比较干爽，不用担心黑下巴。实测粗蛋白44.35%，粗脂肪21.8%，采用的是单一肌肉配方，玻璃纹猫咪消化起来压力也不会太大。而且这个粗蛋白配上这个价格，性价比确实不错。后台之前有人问我金速美版和家版的区别主要在这儿。美版加入了啤酒酵母，啤酒酵母一般被用来提升猫粮适口性，是一种天然安全的成分，不用太过纠结美版和家版的区别。目前为止，速力高还没有产品召回的记录，每批次检测报告也都有公开，你喂起来放心，猫咪也吃得开心。哦，对了，最后再提醒一下大家，过度换粮一定要有耐心，猫咪一旦有不适，要立马换回旧粮，不要再喂了。